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超级婆。今天是12月6号啊，我是6月6号眼睛做的那个手术，刚好半年了，3个月和半年他都要来复查的啊。3个月的时候我好像是在新疆还没有回来，我就没有来。今天的话我要到医院里面来复查一下，看看我的眼睛恢复的怎么样。花1块钱，先要挂一个号，然后再去3楼。到3楼了，护士去找我的病历去了。我觉得我做这个手术还是挺好的，解决了我好多的麻烦事，真的是很不错。我觉得我的眼睛没有什么特别不舒服的，视力的话都还好，晚上的话也很清楚。待会儿主要就是测一下是视力，然后再问一下医生，希望视力能够一直保持在1.2吧。好了，测完了，视力的话是1.2。我问医生，我说是感觉有的时候可能会觉得稍微有点模糊。他说我的眼睛会有点干涩，但是我自己感觉不到。刚好家里有以前没有用完的那个聚乙烯滴眼药，他说让我回去时不时的滴一下，保持眼睛的湿润。我这个还正常，一直都是1.2，每次来测都是1.2。眼睛的话就已经复查完了，准备走了。从眼科医院出来，我就到诊所来打针了，还是扛不过去了，因为晚上咳嗽的特别厉害，就是能咳到所有的人都睡不着觉的那种，整夜都咳嗽，所以我就到医院来打了3天头孢，只能打头孢啊。今天是第3针，好一些了。昨天晚上还是咳醒了2次，希望今天这一针一打，我再每天打2盒水，希望能早点好起来啊。其实这一次跟感冒不一样，我纯粹是属于干咳，就是嗓子痒干咳。39号，3天。我针也打完了，连着3天都打这一只手啊。我打针习惯打左手。诊所里面基本上都是发烧、咳嗽这个症状，感觉手都打疼了。那个诊所里面打针的基本上都是咳嗽的、发烧的、感冒的，都是这一种啊。打完针之后回来炒了2个菜，我和小泽的晚餐，看看我和小泽晚餐吃什么。炒了一个回锅肉，还有一个小白菜。小泽开始大口大口的吃饭，好不好吃？现在？妈，你明天还打针吗？不打了，打3天就不打了。好了没？应该还没好吧？需要自己的抵抗力再去对抗一下。自行康复。对头，自行康复。坐正，坐正，别弯腰驼背。小小还怪胖。今天要回武汉啦。老娘给我拿那个南瓜，这南瓜是长到哪儿的嘞？高上挑到横着在这里，他没吃吗？这是昨天我们烫的鸡，昨天晚上也差不多干了啊，干了。放上车带回武汉。这边鸡胗也带走啊？鸡胗个表，3两。好溜跑溜。我爸帮我送上车。好。满一后备箱啊！好，上车了啊！就这么多东西，应当没啥东西了啊。
好，拜拜啊！快点给我起来。好，拜拜。Hello， 新的一天开始了。打了3天针之后啊，今天人就变得神清气爽起来，稍微还会咳嗽几声。我估计可能再过2天的话啊，感冒就能彻底的好了。今天你看这天气多好，这是我们房间里面的阳光，感觉身体上也很轻松了，之后就想干活啊。今天把我们的窗帘拆下来，今天洗窗帘、洗厨房。今天晚上淘气工就会回家我要保证家里干干净净的啊。我们家客厅的阳光就稍微弱一点点，要到中午阳光才能照进来，从那个方向转到这个方向才会阳光照进来。现在我把这个窗帘也给取下来，放到洗衣机里面先啊，一次性洗好，洗一次可以管好几个月呢。城市高层啊，灰特别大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灰太大了，天天吸尘器吸，然后那个玻璃也是，哎呀，擦也不好擦。我是马不停蹄的啊，回到武汉了，天也黑了。哎，鸡婆拖着月球车接我，对，刚好一车是吧？还有那个吧？还有啥？那个电脑包有没有？电脑包我自己背着吧。电脑包放这上面吧。能放得下吗？放得下，放得了。放得了。看鸡公还带了个大囊瓜，萝卜、白菜，还有那个土鸡子，几只鸡子。开不开心？开心的，哇塞！我就是想吃鸡肉，今天晚上吃不吃得上？吃得上。吃得上是吧？走，回家去弄鸡子去。小泽还没放学，小泽今天已经吃上。好，把这个皮剁下来，把皮剁下来。好了，菜我们都收拾上来了啊，好多东西啊！因为有其中的半只鸡是今天要给我们吃的，刚好回来就把这个鸡给剁上。看偏了。小泽觉得这个剁鸡很好玩啊，他也要来试一下。真的是就让我剁块皮，你什么意思？不是那么简单的，明天下次让你剁，好吧？金黄色的鸡哦，这鸡皮。今晚我去给你泡一杯茶啊。还好。你早上吃了没着？早吃了。哦。那也饿了。嘿。今天洗了窗帘还没放上去。那几只鸡你说就这样挂着吗？不放冰箱里面吗？哎，不。有2只是明天要给我的朋友送去的啊，送2只土鸡。刚好这一阵子我还就是想吃肉了。还有这一筐白菜，这妹妹他们种的白菜，今天晚上也要吃1颗。我洗完鸡子，锅一洗出来啊，陶吉公就开始炒鸡子了。这鸡子都快炒好了。我又做了昨天晚上的同款。老家的那种方式炒鸡子嘛，对吧？哇，里面还加了土豆哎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！小泽饿了。鸡蛋呢？坤蛋呢？这只鸡没有坤蛋。那为啥我看到那个蛋呢？那个蛋在那个鸡子上，在那个阳台挂着的。其实我已经从锅里捞了一个大鸡翅在吃。一个鸡子，好大一盘子。哦，好香，好香。我还在做饭啊，鸡婆就在旁边扯起来了。啊。我已经啃了一个大鸡翅了。小子，白菜也好了。小子，拿菜。哇，真的是，宝儿一回来就让我拿菜。你是专业拿菜师，不知道？你是专业跑堂的。对。今天就2个菜啊，昨天晚上的同款，还有家里的白菜，妹妹种的白菜。好，小泽抽筷子去了。鸡公。
今天晚上你必须要喝那个金门高粱酒，然后我还要糯糯米。那个对姐姐寄的酒到了吗？到了，然后完了之后耶还给我们寄了好多吃的那些酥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好多包，哎，金门高粱酒呢？还有那个叫什么黑松沙士，这放这里吧。对头。啊，我要喝。看，这是糯糯米姐姐给我们寄的58度金门高粱酒，哇，58度啊！看，黑松沙士，上次直播的时候，黑松沙兔。我们台北粉丝群里面啊都在说黑松沙士，我要尝一下到底是什么味儿啊？哎，这个是不是可以放冰箱的？可以，是不是跟可乐一个味道啊？你先尝了再说吧，你要不要倒到杯子里喝？有点像格瓦斯啊。哦，怎么像风油精？真的吗？来给我闻一下。你闻，果然像风油精，像不像？果然啊，上次谁说的像风油精呢？蝈蝈说的是吧？哇，真的跟风油精味道一模一样的。真的吗？我要拿个杯子来，我要尝一尝。然后甜甜的，我没斗嘴啊。别叫，小堂妹。金门酿造啊，好大一瓶啊，750毫升。不用冲你。你要喝冰红茶吗？你不喝这个吗？肯定喝啊！我2个杯子，什么香型啊我喝2个杯子，2个。清香酱香。这个香型跟汾酒有点像。来，小的给你闻一下来。你等会儿。想加块肉。哎呀，酒。来，啊，小的把你的冰红茶打开，干杯。好，我就倒到杯子里。倒杯子里吗？倒的。我今天喝这个。你要不要？我是不是有点想那个咸盐包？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来吧。黑松沙士，其实还好，我觉得风油精的味很大。风油精。哇，这个金门高粱酒是的，浓汤型的，跟汾酒确实有点像。你尝一下。我不尝，我开吃了哈。好香啊！是好香，是不是？好喝哦，谢谢鲁鲁咪姐姐。谢谢鲁鲁咪姐姐，让我尝到了人生中的不给鲁鲁咪姐姐第一次黑松沙士。小子，你刚说啥？我给鲁鲁咪姐姐寄一瓶那个白酒。也给鲁鲁咪姐姐寄一瓶汾酒，好吧？对。好吧。那个，你奶奶说点名让你吃这个菜。奶奶说的。你们都吃了。来，鸡公，这个肉比较好。你吃。你今天是开车又做饭。你们做土豆的时候还不如直接打呢。这个土豆也怪好吃的。好，来，小的这也是个鸡腿，来，这给小的。我来吃一个。你吃个鸡腿吧，来。对吧？这也是鸡腿。你吃。我感觉好像直接用手啊。哇，这肉好有嚼劲呐。真的特别香。好吃吧？好吃。老家人在家，他们是不会买那种超市的鸡子的，他们只吃这一种鸡子。差不多190一个。190一个。什么东西？鸡。鸡。我们今天吃半只，半只差不多就是，400。90多吧，95。他奶奶说，鸡子从别人院子里面逮回来之后，不是要把它自己杀掉拔毛吗？人家又不会给你弄。他说那个鸡子里面的那个胃里面还有好多玉米粒。是的。就是没有消化的玉米。是的。他知道那天你要去买鸡，他就早上喂很多很多，然后称重，是吧？不是，是因为那个养鸡的主人其实都心里都很那个，他们知道鸡肯定就是吃的嘛，是吧？他们要把鸡喂饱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有贵一点。不是，其实有一种这个想法在里面，就让鸡吃饱。鸡吃饱占秤嘛，对吧？
二一个就是对于鸡来说吃的饱饱的，吃的饱饱之后又被我们吃的饱饱。对，不行，我要再来喝一杯啊！喝点酒解乏。你今天开了7个小时，虽然跟汾酒很像，但是比汾酒要好喝一些。不一样。我觉得汾酒跟它的味道不一样。有点一样。我闻起来还是有点不一样。金门高粱，喝那个金门高粱。对，原来是这个味道啊！下次妹妹来让妹妹尝一下。一葱沙子。好了，你们慢慢吃啊。我差不多，我昨天晚上吃了。我要休息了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拜拜。今天好累，就先拜拜了啊，拜拜。我开了一天车，拜拜。